I care more than my own career. I care more than how much money I have. I care about people around me. I care about our country and the global village. 我希望我哋嘅同学透过呢一个博群计划，系能够真系体验到社会上边、世界上边不同嘅问题。博群嘅意思呢，系博思明智，群育新闻。即是说我们希望我们的同学透过这个计划是能够去思想一下人的价值，去思想一下我们存在的时候对于我们身边的人应该有的责任。今天我们非常非常的荣幸有林老师在我们中间，请大家给他掌声。在我成长的时代里头，我的父亲最常跟我讲的话是说，要奉献社会，要利他，利益众生，这样的讲法。也有长辈告诉我说，你在台湾做这个事啊，那根本就是在水泥地上种花一样，就是前无古人嘛，以前没有人做过这种事情，那么也不可能成功的，他的意思，大家都是非常的好意，但是我们就这样走了这么久，在走这么久的过程里面，事实上，支持着我们走下去的并不是钱，而是台湾人民的热情，而这个热情是一个互动。双手往天空举高，连手指头也要伸得很长。嘿，好棒啊！嘿，哦哎呀嗨，哦哎呀，这是什么呢？让大家跳舞快乐。这是李云门的另外的一个点，就是说我们到了最后，我们不只让大家喜欢看我们跳舞，而是让大家也能够快乐的跳舞。九二地震之后，我们到乡下去做蓝天教室，蓝天教室一直延续下来，我们在那里蹲点蹲的四年。当孩子们会笑的时候，大人就可以去做整个灾区的复建的工作，然后蓝天教室也延伸到一些原住民的部落的学校，偏远的地方或者中辍生的地方，就是 teenager， 他已经不念书了，他就在那边，然后有些我们就叫他们全素，我们就叫他们全素，那些你叫他做游戏是不敢的，啊，好，所以什么样的人都有，那这些。最高兴的事情是，他到了香港，这整套的教学，由于何鸿毅基金会，他要和云门合作，我们把教材带到了香港，我们训练的老师，然后他就是在东华三院，有一千多个小孩，每个礼拜有一千多个小孩，还在扩张中，那么这些小孩基本上都是公屋走出来的小孩。我始终觉得公屋的地方这么窄，他也许一辈子他不知道怎么样可以做这个事情，但是身体习惯了这个时候，他回到家里很窄，可他知道可以这样子，这个人的身体，他的动作，他包括这个拥有的空间，而当我们越做的时候，我们自信就